继续开会，这一节总质询请陈美雅议员质询，时间45分。感谢主席，还有我们所有市府团队。那本席在这边呢，要针对我们第二届第四次的大会呢，进行我们的市政总质询。那首先呢，本席在这边哦，我们也想要再听市长先跟我们承诺一下，我们非常希望诚恳来探讨一些食品安全的问题。那我这边先首先请教市长说，市长目前我们对于馊水油，或者是黑心商品，甚至过期食品，我们市政府是不是有绝对的这样捍卫、保障高雄市民食品安全的这样的一个信念？来，市长针对这个大方向，告诉我们高雄市民。嗯，谢谢市长回答。谢谢议长，谢谢陈议员，保障高雄市民食品的安全。我想，我们市政府责无旁贷，我们从过去到现在，我们在捍卫食品的安全，市府的团队都是非常坚决、认真、努力。好，那么今天呢，本席啊，我们制作了一个碑板哦，上面写着“何时零容忍，何必要进口？健康非筹码，不能被交换。”我们再一次呼吁全体的国民，大家一起来正视这个问题。我们认为台湾对于核食产品核食零容忍，何必要进口？全国人民的健康非筹码，不能被交换。那么刚才我们有请教了市长，我们在台湾对于我们的馊水油，对于我们的黑心商品，甚至对于过期的食品来讲，我们都必须要宣誓捍卫国民的健康，打击这些黑心商品。那么在这样的大前提下，为什么我们要让我们的国民有吃到这些含辐射量产品的疑虑或危险呢？那么很多人也会问，为什么开放这些可能含有辐射量的食品进口到台湾来，为什么不行呢？跟全体的国民报告，这些含有辐射量微量也好，对人体会造成什么样的危害，我们现在先简单跟大家来做说明一下，希望唤起全国的国民对这个问题的重视。我们看到这个荧幕上，这个是2011年3月16号福岛第一核电厂的影像。那这时候呢，也造成了辐射的外泄，非常遗憾的。那我们再看到下一页，福岛核灾的背景，它是在2011年3月11号的时候，在日本宫城县东方的外海发生的地震规模，而导致了电厂发生设备的毁损、辐射释放等等的灾害事件。那它的严重度是怎样呢？它是1986年车诺比核电厂事故以来最严重的核子事故。好，那我们再看下一页，这个是我们看到车诺比核灾发生以后，这是发生以后出生的小孩的照片。车诺比核灾，我们也看到乌克兰的学者他有提出来说，图面上你们看到的这样的图片，这个是人类跟猪的。那他说为什么会造成这样的现象呢？他说这个都是因为辐射外泄造成的。因为目前我们所谓的科学证据，
辐射的食品到底安不安全，我们只能够参考一些目前国际上其他我们可能找得到的资料来跟大家做探讨跟说明。车诺比是这样的一个状况，那我们再往下看，这边很严重的是车诺比灾后25年，酪农品还是含有铯。好，我们再来看一下福岛核灾它的背景是怎么样呢？为了避免这个辐射的外泄影响居民的健康，日本的内阁官房长他们也立即发布紧急的避难指示，要求居民立即进行疏散。他表示因为核反应炉没有办法进行冷却，为了预防万一，希望民众紧急避难。好，那么福岛核灾它影响情形是怎么样呢？我们刚才给大家看了车诺比造成的一些后遗症以及照片，那么我们现在看到是日本政府他们估计释入大气层的辐射量计大约是车诺比事故的1/10。我们也看到日本东京电力公司有表示，这些放射性的污水也是正泄漏流入太平洋里面。我们也看到在2013年8月20号，核电厂也发生了有300吨的高辐射浓度污水从污水储存槽外泄。那么很多人要问说，那么请问到底这些辐射的食品对我们人体到底造成什么影响？我们刚刚看了背景资料，知道说确实有这样的一个事实，那到底对我们人体造成什么样的影响呢？我们可以看一下福岛核灾对环境的影响，它会经由空气、水、土壤而进入到我们的人体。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示意图，所以您可以看到我们的人体会造成我们许多的器官可能因此会受到影响，这是大家所担心的。我们再往下看，这个是日本消费者厅他们所公布所谓的受到辐射的影响，它有分成两大部分，一个是内部的被曝，另外一个叫做外部的被曝。那这两种是什么样的意思呢？我们跟大家来说明一下。市长，请您要好好看一下，我们待会希望共同针对国民的食品安全大家来做探讨。好，我们看到了刚刚的图片，我们引用的是日本的官方网站，那么它上面有讲了被曝，被曝指什么意思呢？他说被曝とは人体が放射線にさらされることを言う，他指的是所谓的被曝。所以如果说我们这边有引用日本的任何的官方文件，也请大家特别注意，他指的意思就是说人体曝射在我们所谓的放射线的里面。但是所谓的曝晒是只有外部吗？不是的，它还有分成两种。被曝は放射線を受ける形態が外部被曝か内部被曝かで、その防護方法が大きく異なる。所以它也告诉我们了，就是如果刚刚上面图片所讲的放射线受到它们所影响的，除了外部以外，更重要的还有一种形态，那种形态就是透过内部。而内部的形态要怎么样进入到人体的内部？我们刚才的那个路线图给大家看，它就是告诉我们说，我们有可能透过哪些？透过已经有被污染的水源，还有污染的土壤。所以当我们吃下了这些水产品或是动植物之后，我们人体就有可能受到了污染。好，那么我想我们高雄市政府跟八王子市，我们有姐妹市，那我也特别将日本东京八王子市的官网他们针对于
东京这个大地震震灾，关于大家非常担心我刚刚所提到这个 Hibaku 这个问题，到底他们怎么样提醒他们的市民。我这边也让大家看一下，我们用红线画起来的部分，他说吸入や経口で体内へ取り込んだ放射性物質による体内汚染もしくは内部被曝。他一样又是告诉我们，会如果经由饮食，还是有可能会造成我们的什么辐射线的体内污染。日本的官方网站也是这样告诉我们。那么，目前台湾政府告诉我们说，即使有辐射含在里面，开放进口，只要合乎国际的标准值，没有关系。真的是这样吗？这些食品如果真的像目前蔡政府所说，只要符合国际标准就可以让它开放进口，应该让它开放进口，不会损及我们台湾人民的健康，这个论点对吗？我们往下看，这个一样引用是我们日本八王子市的官网，他的日文讲的是说，比較的少ない量の被曝でも、被曝後数年以後、発汗や白内障などの障害が起こる危険性もあります。那么，本席在这边也负责任，我也把它翻译成中文提供给大家看。即使少量的辐射感染，仍有可能在几年之后有引发癌症或白内障的危险性。我们现在所担心的就是一旦这些含有辐射量的食品一旦进口到台湾来，在眼前的当下吃进肚子里面，或许我们看不到什么，但是可能在几年之后会有引发癌症或白内障的危险性。最近本席在我们地方上非常多的婆婆妈妈们，很多的民众们跟本席反映，美雅议员，请你们在议会一定要呼吁政府要为人民把关，不要让我们的下一代，不要让我们的孩子吃到这些含有任何辐射量产品的食物。伊讲我甲阮的囡仔是爱规则当爱生活的，恁政府开放，啊恁甲我讲要买唔买，民众家己会当判断。伊讲阮是要安怎去管理，我是信任你政府，政府你有这责任，既然你开放，阮百姓就相信讲你这物件应该是安全的。但是政府有很明确很负责任把所有的数据公开，让我们的台湾人民知道这样的一个事实吗？我再重复一次，即使少量，仍有可能在几年之后有引发癌症或白内障的危险性。有健康的国民才会有进步的国家，进步的城市。那我们根据国际放射防护委员会 ICRP 它保守的假设，不论剂量多少都可能损害遗传物质，增加不良遗传的几率，引发癌症。我们这些都会有引用我们的出处来源，这个是主妇联盟环境保护基金会他们所提出的。那么核灾食品在2016年5月30号的时候，卫福部说未来在经贸谈判的压力下，除了福岛以外的四个县市群马、立木、
赤橙千叶的这些食品有机会来逐步解禁。这是卫福部中央说的。那我们也让大家看一下位置图。刚刚我们让大家看到那个发生辐射的那个电厂是在福岛这边，那它周边呢有立木、赤橙、千叶、群马，都紧邻在我们的福岛的周边。那大家有看到这个红色的部分是受到污染源比较严重的，所以大家应该有看到这些红色的区域都是受到污染源比较严重的地方。所以核灾食品能吃吗？辐灾过后的农林渔产品辐射存量是不是在安全值里面？如果我们依照刚刚给各位看到的车诺比辐灾的经验来看，这些食品几乎都已经停滞生产几十年了。蔡政府为什么要这么急着开放进口？令人百思不解。好，我们这边呢有一些环保团体呢，他们也表示意见。台湾环境辐射走调团的召集人林瑞珠指出，核灾辐射的物质会四散飘落，且半衰期非常长，遭到辐射污染的食品有致癌的危险。好，我们再看另外一个，主妇联盟的副执行长周佳慧说，曾经有发生所谓的日本食品标示不实，所以政府宣称要落实把关，可是目前我们的稽核人力有限，让人无法放心。我们也看到了北荣临床毒物暨职业医学科的主任杨正昌，他也说明吃进含大量辐射剂量的食品，急性期掉发、肝脏受损，长期会甲状腺骨髓病变，严重也有致癌的风险。日本检验也不是所有的食品辐射值都合格。林口长庚医院临床毒物科的主任严宗海，他也说不能只看到对方国家的资料，要去检讨数字的背后，不合格的食品来自哪些县市，你们的检验要怎么做。那蔡政府到底有没有办法在这个检验上把关上能够做得好呢？市长，我想你也应该不晓得这个数字，因为这个是中央他们在管控。那我这边提供给你这个数字，也让您清楚为什么我们要非常严正的、严肃的来看待这个问题。这边写55，日本进口台湾的食品，我们一天依照目前我们的卫福部公布的数据，他们只有抽验55件。这样的抽验，这样的把关，有办法保障我们人民的健康吗？市长，请问你这个上面啊，是我们，这是民众提供给我的，也是本席手上的这一包，它上面标示是来自我们的赤橙县伊巴达基，日本制造的这个食品，来自含有辐射量的这些产地的食品，现在在台湾买得到？有些应该是透过网购的，但是这也显示了我们针对这些食品的把关、进口的把关确实是有疑虑的。所以本席这边再一次的宣示，也呼吁陈市长以及所有的市府团队相关部门，我们政府这几年都致力于打击黑心食品，馊水油、化工海带、过期食品，我们都要打击了。为什么呢？目的就是为了保障人民食的安心。因为
人民相信政府，会让他们免于食的恐惧。全面，所以政府有责任全面性的把关进口食品，并且要禁止任何有核污染疑虑的食品进口到台湾。任何有核疑虑的食品，我们都禁止它进口到台湾。我们要捍卫我们国民的安全，我们要捍卫高雄市民的健康。甚至于各位家长们，如果一旦开放这些食品流到我们的市面上，流到我们校园的营养午餐，请问高雄市目前针对学员的营养午餐有没有含辐射量？我们有检查的机器吗？市长您摇头了，没有。所以这个部分是没有办法把关的。那么这边市长因为时间有限，我也请您展现一下，您是不是也愿意共同来捍卫说我们必须要把关，不让这些含有辐射量的产品进入到我们台湾，进入到高雄市。国民党团也已经提出了修正条例，要求零污染的食品，要求含有辐射量的食品是不能在我们的高雄上架的。市长支不支持？来，请您就这个大方向告诉我们的高雄市民，因为时间有限哦，请您就大方向来告诉我们。请市长回答。谢谢议长，谢谢陈议员。那反对辐射污染的食品，我认为男女都一样。我想谁没有父母，谁没有子女。我是认为大家维护人的健康，这个立场都是一致。但是我是认为说，今天除了核能辐射这些食品，现在没有进口啊，我们也反对。但是我们今天基于 WTO 的精神，我们现在的政府只是在做风险的评估，那透过资讯公开，透过公听会，我相信大家专业，我想科学专业的声音，我们只是希望理性讨论，但是我们的立场维护人民的健康从来没有改变。如果今天专业的呈现是这个部分有任何辐射影响的产品，当然反对，我们当然也不准在高雄这个地方来贩卖。所以刚刚如果陈议员提到有那样的食品那样，那我是认为我们的卫生单位，我们的消保官认为如果这个是我们禁止的这几个地方，我们绝对反对。市长，谢谢您也提出来说你会愿意为高雄市民的健康把关，要求零污染的食品在高雄市才能够上架。本席希望市长要信守这样的一个承诺跟决心，要挡住未来万一蔡政府他们现在其实已经一直在准备要往开放，我们担心的就是万一他们突然开放了，国民的健康安全如何来捍卫？市长，不要忘记你今天讲的话，我们要捍卫我们高雄市民的食品的健康安全。我们要求核食零容忍，并且我们不要它进口有核食含量，不论它剂量多少，为了我们高雄市民的健康，不准它进到我们的高雄市。高雄市长、大家长，你刚刚也讲说捍卫我们国民的健康，这个是一定要跟我们大家站在一起。我们希望未来的路上也能够看到市长确实做到这一点。接着本席要进入另外一个议题，针对于市长他有到国外去参加了一个会议，那我们看到呢，他参加了这个国际会议以后回来，他就指定了我们在哈马星要办一个生态交通的示范区，地点在这里，在我们的哈马星里面。那这个是市政府所提供的资料。好，我们看到什么呢？2017年高雄市要办一个高雄生态交通盛典，那这是什么意思呢？
其实我想全体的高雄市民对于市政府如果要在办任何的活动，如果能够提升我们的高雄的能见度，能够提升我们高雄市的形象，我想全体市民都会予以赞成跟支持。但是我们今天要帮当地居民发声的是说，当市长，我们高雄市政府，当你们宣布说要在我们的哈妈星办这个交通生态盛典的这样一个活动的时候，你们有提出了一个限制人民行的权利的这样的一个方案。古山区哈妈星社区要规划一个月当成生态交通示范区，并且要引进低碳运输，而除了低碳运具以外，居民现有的汽机车不能开回家，只能停在管制区外。这个是我们市政府在我们的地方上哈妈星所办的座谈会，也这么样的告诉我们的全体的居民。现在居民最担心的是说，这个示范区会不会导致回家成为一个最遥远的距离，车子都要停在管制区外的停车场，必须要等到接驳车或走路才能够回家。居民的出入被限制，没有自由。我们在这边要请教高雄市政府，你要办活动，大家支持。问题是你为什么让我们当地的我们这的居民，我们哈妈星也是很多我们的长辈，你现在向我们说要限制他不能自己骑自己的车，不能开自己的车进去里面，你说因为你的汽车，你的机车是污染的，除非你是电动车，除非你是低碳运具。你有想到过当地的民众的心声，当地的民众他们要造成你的困苦吗？经过美雅多次在座谈会、市议会、交通部门质询跟市议会总质询期间多次提出建议，关于限制哈妈星居民跟其他市民行的自由的部分，本席一直要求希望市政府要重新检讨限制居民一个月不能回家的这样的一个限制。所以本席这边要帮当地我们哈妈星，本席在这要替我们哈妈星的民众要来再次来请教市长，希望你可以跟大家说，本席很多边都有欢迎这个事情，是不是我们这边限制一个月我们哈妈星那些人不能骑车，对这个事情可以，你现在要怎么改变？第二个部分，我们针对货运业、瓦斯业、救护车、消防车、警车、娃娃车、邮差，这些你要如何因应？请简单告诉我们大家。来，市长请回答。请市长，时间有限，好，谢谢你。好，谢谢议长，谢谢陈议员。生态交通庆典，这是全世界一个很多进步的象征，那高雄好不容易争取，那这个只是会让我们的哈妈星，我们现在整个电线杆地下化等等，市长，列东西，市长，好的，这些我们大家都支持，都支持。行的部分，没像陈议员你讲讲，因限制因这些人未上骑车回去，只是我们伊要骑车回去，我们提供他更多的应具。我是认为这个陈局长，你应该对于有这样的误解，我觉得我们应该让市民更清楚的了解。市长，就说市长，可不可以我们就简单告诉我们，咱哈妈星咱家诶，迄个咱的厝边吼，甲大家讲一下，你讲一个月未限制，因会当骑家己的车倒去无？咱简单来那个局长。请局长等一下，局长你已经讲过很多次，你坐下。市长，我只是要听一下我们针对这个问题的承诺，还是我更清楚啊？所以市长你不是很清楚是不是？对，来没关系，您就告诉我好不好？市长，我现在只是很诚恳要跟你探讨这个问题，那么你是不是愿意在这边承诺，如果那个市政府到当地的说明有这个疑虑，我们愿不愿意重新全面的检讨？市长愿不愿意？你们都在检讨中吗？来，市长只要告诉我们会不会全面做检讨，市长告诉我们大方向就好。这个局长，本席现在在请示。
请尊重本席时间，时间暂停。谢谢。市长，请您大方向的承诺一下。从头到尾，我们从来没有说禁止自己开车或者骑车回家，从来没有这样。我们要提供很多元不同的应具，让在这一个月之中，不管市民或者其他的任何人有多样的选择。那我觉得我们如果哈马星的市民有了解不够，我会认为我们的交通及相关的单位应该更清楚来说明，跟他们继续沟通。好，谢谢市长哦。那本席这边呢、也希望说我们这个政策，目前市政府在地方上所告诉大家，在座谈会所提出的这个政策，已经引起居民很大的反弹，造成当地居民很多的不便。市长，你在这边也承诺了，你们会全面去做检讨。那么也请你们将检讨过后的报告，必须要将资料提供给本席，并且我们也应该要把你们最新的决定的方向，到底方向为何，你们的管制为何，或者是不要管制，要如何来做这个相关的配套。请市长必须要让我们能够清楚的知道，你在这边有点头有承诺了哈，我们期待看到市长这样的做法。好，接着我们再看下一个议题，高雄的气爆。我们在这边身为高雄市议员，那么我们还是要向我们全体的国民表达敬意。我想市长还有我们市府团队，大家都应该要非常感谢我们这些善心的这些捐款，帮助了我们的高雄市的这些气爆区的这些民众。那我们在这边也要把民众现在的疑虑来跟大家做说明一下。那么简单的一个背景呢，是在2014年的时候，高雄发生了这个气爆的事件，有多起的是石化气爆的爆炸案件。那我们看到的是什么呢？看到了有32人的死亡，321个人受伤，并且造成了这么多条道路的严重的毁损。那市长，我请问一下哈，咱高雄市政府有咱的新闻局，为什么我们需要一个新闻局成立？是不是需要一个局处帮我们把高雄市的市政，把高雄市做了哪些好，高雄市的方向是什么，透过一个新闻局向大家来做宣导，是还是不是？来，市长。 是吗？是。所以如果说这些善心人士大家的捐款，大家来帮助高雄市，如果我们的善款明细公布的非常的明确，让民众知道说他的善款用到什么地方去，我想如果是这明确的公布的这些明细，如果是非常的清楚，好，每一个人一关钱的人都知道说我这些钱是帮助什么样的地方，重建也好，灾民的救助也好，社会局的社会救助专案等等之类。我觉得公布的越详细，让全体国民都知道，那么大家以后会更加的热心，愿意慷慨解囊去帮助需要帮助的人。这就是我们台湾，台湾人很善良的地方，我们大家互相帮助。但是现在百姓很多民众在问，就是说是怎样，我都看不到很详细的明细。市长，你可以告诉我们这些善款的明细到底你们是公布在哪里？请市长回答。谢谢。跟陈议员说明哦，所有的善款都公布在社会局，我们的81气报，我们有一个专栏在他们的网站，每一笔都非常的清楚。我们在这个部分，我们有管理委员会18个人，中间市政府有5个人，但是重要学者专家7个，灾区受害灾区的代表有6个，你要用一毛钱也必须他们的这个管理委员会同意。所以我会觉得我们所有的这些善款每一笔都在网站清清楚楚，
包括监察院，包括内政部都核准，我们没有在这个部分受到任何的质疑，我们也有责任让所有的监管人非常清楚。我认为我们的管理委员会跟社会救助的这个专务上，我觉得我们已经善尽公布，非常感谢这么多善心人士关心我们八一气爆。好，那市长刚刚说明哦，详细的这些明细都公布在我们的网站上面。那但是刚刚市长其实也提到了，咱这些善款是如何怎么运用呢？怎么监督呢？他并没有提到高雄市议会，所以我们高雄市议会是没有办法监督到的。善款的运用呢，就是透过我们社会局组成的这样的一个委员会，然后就决定这些善款的流向。我这边要跟市长抗议几件事情。第一件，你说我们所有的详细的资料都公布在网站上，你们公布的只有名称，花了多少钱？这样不是很详细吗？市长，一个名一张纸哦，你现在公布在社会局的网站上，全部啊，11页，啊几亿，你知不知道？知道吗？45亿6000多万。十一页用了45亿。我你有什么质疑就说出来嘛。市长，社会局的这个网站，你打五公鸡的要办什么物件？结果呢？内容的，然后还有多少金额？平均起来，如果以11张来看，平均起来哈，你用掉这些善款，啊，你的报告，你公布在社会局网站上的，平均一张列印下来 A4 的纸，就花掉善款平均3亿多。这叫做一个府这边的公布明细吗？民众要的只是说更详细的细目能够公布在网站上，让大家知道每一份善款用到哪里去。我建议市政府如果未来能够做得更详细，让所有的民众知道他们的善款用到什么地方去，我认为这个才是负责任的态度。我们的善款确实如果有花用到我们真正需要帮助符合它的使用目的的地方的话，我想这么明确的公布对我们高雄市政府是一件好事，不是坏事。所以市长，本席要提出建议是说，我们应该要公布更详细的细目，不要让大家让许多的民众有所质疑。那么并且市长刚刚也很坦荡荡的讲，我们的内容资料公开透明详细，但是本席在跟我们的社会局以及16个局处负责办这50个计划的相关的机关们调阅资料的时候，我们不是要调气爆区灾民的资料，气爆区居民这些我们不是要调这个，我们要看到的是说这些资料流到哪些地方去，我们如何运用。市长，你刚刚也告诉大家要公开透明详细，甚至于我们善款如何运用，我们要感谢这些善心人士，所以资料应该要公布的更详细。但是呢，我们的市政府当初在用这些资料的时候，很遗憾的，我们看到的只是他颁布一个要点，并不需要送到我们议会来监督的。他当初使用的就是一个我们的八一石化气爆民间专户管理运用作业要点，就只是这样，所以我们议会是没有办法监督。那么本席这边要提出抗议是说，当民众在询问，当民众有疑虑，当民众想知道我们的善款如何运用，我跟各局处在调的时候，社会局其他的相关的16个局处有负责了50个计划案，就是本席刚刚所讲这11张公布在社会局网站上的这些资料，
我请他们提供更详细的资料，我等了快一个月，还是不够详尽，没有详细的资料，所以这个是我们未来要检讨的地方。所以我们也要告诉大家，这次的气包善款的运用有任何疑虑的话，这个是我们高雄市议会在这个部分很遗憾没有办法做到监督。所以市长，这个部分我本席是建议我们应该要来改进，做得好，甚至议会帮我们所有的团队来做宣传，这都是好事。市长，本席再次的呼吁，刚刚提的这些问题，本席都是希望让我们一起努力，我们希望高雄更进步。但是如果有各局处瞒着市长，故意不提供资料，我觉得市长你必须要给一个交代。我给你时间，你去彻查为什么有局处故意要隐瞒这些相关的资料，为什么故意不提供，为什么他们要影响我们市政府的行政效率，影响我们这个团队。市长，我觉得内部必须去做检讨，这是本席给你的建言。要答复吗？另外时间有限，本席还是要再把地价税再跟市长做一个呼吁。我们的地价税的部分，高雄市我们其实看到各项的指标，我讲其中一样就好了。年龄别的失业率，高雄市2015年我们是 13.4%，我们是最高的失业率，各用气象馆。我们看到自然的这些增加率 0.7%， 这也是最低的。我们的人口增加率也是减的。那在这样的一个大环境下，咱高雄市政府，咱的这个起这个地价税起这么高，市长，我们平均涨幅是 32.52%。 市长，我相信你也能够苦民所苦，咱想一个办法，让我们这些高雄市民，他这些部分，起这么高的部分，对他来说是一个很大的负担。所以我们在这里希望说，市长，帮高雄市民想想办法，看能不能帮高雄市民一个忙，在这个调幅的部分，我们一起来想办法。甚至于啊，本席也要帮古山区这个农十六美术馆发声，这次地价税调涨的幅度居然是高达53.28%，美术馆是高达58.2%，远远高于我们高雄市的平均值，也高于我们全国的平均值。所以市长，针对这地价税调涨造成目前高雄市民甚至全国的民众很大的这样的痛苦指数升高，针对高雄市也希望市长苦民所苦。那么最后还有一点时间，本席也要再跟大家来探讨另外一个问题。市长，是不是地价税的部分愿意检讨，你要不要先大概的先跟大家说明一下，时间有限哦，是不是请您简单答复一下就好。请市长回答。我想谢谢议长，谢谢陈议员。刚刚陈议员特别提到龙十六在美术馆，市政府投入很多的公共建设，他们是极少数，他们的房价。市长，针对咱高雄市，针对咱高雄市地价税，所谓弱势者，所有也是一般的市民啊，一般房屋的自己使用的住宅，我想它的调幅啊，比去年增加324块，一般土地增加1094块，调幅并不高。市长，但是这个部分，市长，我感谢你嘛是有注意到这个问题。阮想要凸显，就是讲咱的自用住宅的部分，而是家己自己一直持有的这个土地，我希望能够再来想办法来降低他们的负担比例，降低他们的负担比例。好，我们愿意努力。好，谢谢，希望能够苦民所苦，针对地价税的部分，谢谢市长的承诺。那么我们最后让大家看一个，也邀请大家，因为我们希望增加高雄市在世界的能见度，因此
这边本席也要特别把这个故事跟大家讲一下。早稻田大学也是我的母校，那么我们早稻田大学毕业的一位大前辈呢，他是一个近藤兵太郎教练，他曾经在我们的加农Canon 的这边来执教担任教练，那他也训练出的主将啊叫做吴明杰，他毕业以后也进入了我们早稻田。那么1917年呢，是早稻田啊到我们高雄第一次到高雄，那他们现在要办百年比赛，在明年的3月2号，希望市长以及所有的市府团队也一起能够来共襄盛举。来，市长针对这个部分，对，他们会来到高雄，3月2号到高雄，谢谢，对，谢谢支持，谢谢。我们希望所有的市民朋友，哦，大家高雄都是热爱棒球，那我们希望明年的3月2号，市府的团队、热爱棒球的市民朋友，大家一起共襄盛举。谢谢。谢谢陈美雅议员的质询，上午的议程到此结束，今天下午3点继续开会。